要给观众朋友们说一下，我已经回攀子花了，因为当时的时候在河口意外感冒了，那段时间还说不了话。其实刚刚剪河口白天的视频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有一点感冒了，但是当天晚上回去之后突然发高烧，然后就顶不住了。这是我刚刚发现自己好像感冒的时候，准备回河口的时候。当我回河口的时候，感冒已经严重的让我有点看不清路了。准备在旅馆休息一晚上，然后准备第二天坐车回攀枝花嘛。这旅馆里面好像有这个老鼠啊，不过看了一下都是些小老鼠。然后怎么说呢？河口相比起攀枝花，温度还是挺接近的，平均暖和一些。但是河口有个优势就是这边特别湿润，因为海拔特别低，河口这边海拔好像只有100左右。总之不说了，因为回河口的时候是在我得了感冒之后，又吃了2、3天药，重新恢复到能跑能跳的时候才那样的。中间起码有3天的时间我是瘫在床上了。